哦，这是玉米烤吗？哦，有玉米烤。是吧？我看着像玉米是吧？有。嗯。不是，玉米烤烧。玉米烤烧。就掺两那个嘛。那这里边拌料不？也拌料吧。拌料什么呀？这山高饿的呀。对。没事呀，光喝粮食，光吃粮食不喝汤。这啥子有营养是吧？没有营养不行，提高营养，提高营养，对，啥子都需要营养，人也需要营养，马也需要营养。你们的草来了，吃吧。不吃，他人家说吃饱了。啊，吃饱了。那小哥子说吃饱了。啊。有有有，干啥了？都能开了啊！你是在后面给他加料嘞？嗯，对。这颗粒是吧？这不能开了，给这粥。都开了我都拉了嘞，看见了我。还弄俩嘞。俩没地了，你今儿没吃的。这是喂驴的颗粒。又吃的你晚两天扔那吧。好马上送。你吃几天呀、啊？还得。第二天还没天还有。那你不搬着走吧？要的。那不门口这高在这儿啊？不是。这一天得喂几次了，这师傅？嘿，我就喂这一次，一天喂一次。我就喂了喂。你喂一次是吧？俺们今头一天换了。我头一天给大家喂，你喂几次啊？我就喂这一次。头一天喂。往这上走，还得起装呀吧你？这都撒出来的应该是。那拐弯儿的。嗯，拐弯打我。我这两个马打架了。拐弯儿呗。拐弯儿不高。我过来，他们都不打了。哦，行。这都是饲料是吧？玉米啥是嘛的？马上都喂你们了。这生活我记得也是得一天喂两次是吧？嗯，人还得吃两回饭。对，人最起码也得吃两回饭嘞，搁这一天，又早上又下上。早上又下上，你早上又晚上。不光人，什么都喜欢吃好吃的。你光撒草，他们不怎么吃。你随便撒一点料，我操，这个打起来了，打起来了怎么？哎，老是打架，又打起来了，又打起来了，我操！要打你们，哟，这都撒完了，没有了，还有里边的是吧？嗯。我给你们扩大一下，你没看这两个马没有？他两个是相依为命。因为这两个马可能比较老实，这个马比较厉害，你看它腿抬抬还踢旁边的小绿驹呢，它不让它两个吃，这两个马估计太老实了，太老实了可不好。这主人刚上的料都喜欢吃颗粒，吃吧。主人上饲料就要上一早上，你没看这多少全部都是的，那边还有很多奶牛。你干啥？你干啥？冲我跑过来了。你脾气不小，靠离你远一点。你干啥？刚才是你在跟他打架不？别吓唬我。他欺负小马驹的。他欺负是个小马驹，应该这个品种马小马。这匹马打着记号了，应该比较好，这个马看样子价格就不孬。你没看这两个应该是小马驹，他们这是品种马，或者是长不大的马，因为他们这脖子上的马鬃啊都比较长，还有里边的两个大一点的。
麻总比较长，这又是一个品种，还里面这些，这两个马干啥呢？又开始了，又开始了，这两个马互相打闹，他咬他的屁股呢。他两个关系应该非常好哈。这左边那个马在铁杆子上吵洋洋呢。哟哟哟，哎呦，马探头很少能看到现在。买个这小马骑在大街上，是不是比宝马都拉风？这小马吃草呢，你是干啥呢？给我敬礼吗？能够着不？吃吧，吃草呢。这小品种马长不大。师傅正在给这个马打扫卫生。哎，师傅，那这么多马，这下雨怎么办？下雨就浇着吧。下雨就这样。嗯。是不是？其实马习惯了，怎么办就好，是不是？习惯就好。对，习惯就好了。这一圈都是小母马不？是不是母马？我这小马驹比较多，是吧？啊、嗯，下面的草处处都到里面去了，让马窝的干草上应该会好一点。这一圈应该都是牧马，大的都是牧马，因为这里面小马驹比较多，很多小马驹，小马驹一般都随着马妈嘛。非常好哈，这个应该是品种马，自己加了一个草。哎呀，吃吧。你好。这小马比较温顺，应该没有骡子马一类的脾气闹，应该高度只是在1.2米都不一定能到。看这个小马，他自己主人给他加了一个小笼子，吃吧，吃吧。他的马总比较长，这什么马？小品种马，然后就开始喝水，这加了料的水，喝吧。这一圈里边全部都是小品种马，都是长不大的。应该是宠物马一类的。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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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呦，这马好，主人给你弄了一个大蔫儿，这马大，头上还带点白点呢。这把我手机我吃了。这个马比较帅哈，这都是品种马，你这个马总多长？